一设计，打眼一直到南，我哪天都来看看。那可是心花怒放。哎呀，从来没见着过这个都，这回我们村这么大面积都建成了。这个站的13个村的总计的装机总量是4095千瓦时，预计年发电量是573万千瓦时，实现这个售电收益是430万元。我们在159个贫困村做起了村级光伏电站，这个呢也是一个富民的产业，是一个持续的带着他们稳定脱贫的长线的产业。丧失劳动能力的、无劳动能力的人，我这儿也是拔下金钱的，光伏电站给钱，包地给钱，低保给钱。你看我们的孙子又给他闹个囫囵园，打零工1个月还闹2000来块呢。